How did you know where to find me? What did you think you would see here? I live alone in a state you went out of. I drink you down with my feet. Hey, there's love that keeps me alive. It ain't truth that keeps me right. Can I borrow from your mind just to keep me alive?老公请喝茶，今天新娘子真的啊，老婆好漂亮哦。欢迎你加入我们家庭，祝你幸福美满。嗨，平安富贵，爽叹息。哎，老婆，哎，我爱你，我爱你，幸福美满。太紧张了，第一次。请找出新娘的一只鞋子，即可娶新娘回家。我的心意满满十二万，这样好不好？在里面，里面哇！阿宝刚好看到，阿宝刚刚都看到，在家里面的人不能插女摇，没有，你的闯关不能插女摇。阿宝，好热情啊！我帮他开的，那来了，你想要够一下，让我不知道行不行？我第一次被泡哎，够真呀！在那边吃早餐，对。等等，靠了！厉害！我可以进去吗 ？Hello？ 不行。那我怎样才可以进去呢？你要叫我什么？老婆，我可以进去吗？爱我啊！啊？你会不会爱我？我爱你。爱我什么？爱你一辈子。三年来水，不用关吗？好，好。什么？你好，爱你。什么？爱你老婆。爱谁？爱我老婆，我爱老婆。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把黄敏养育得这么大，那未来的日子的话，我会好好的守护她，希她白头偕老，也请你们祝福我们一起白头偕老。谢谢爸爸妈妈，谢谢。中等。相处一段日子，爸爸今天把黄敏交给你，记得好，就是他是我的命，他是我跟的，你也知道生两个女儿而已，我会把你当成我的儿子看待，你要好好的照顾他，知道没有？知道。恭喜爸爸妈妈。谢谢爸爸妈妈。不用谢，你一定会做到。你只要好好的照顾他，懂吗？懂。你的个性跟爸爸有点一样，但是黄敏的个性比较犟，你就要多多包容，懂吗？懂。如果他有点过分的话，悄悄打电话给我，我会帮你制服他，那你就别让跟他吵。好，懂意思吗？懂。你吵不赢他的时候，你就打电话告诉我，我来帮你吵。好，懂吗？我绝对吵不赢。这样够吗？够，谢谢爸爸。好小子，谢谢爸爸。交给你了。好，既然成为一家人了、就要好好互相珍惜。好，谢谢妈妈。
谢谢爸爸妈妈把我养那么大，然后我现在要嫁给你光头强，然后我会好好做你的好妻，然后我要学习，因为我现在还没有准备好，可是我会努力学习当一个好妻，然后你们要照顾身体，要保重身体。然后我会常常回来家里，然后你们就是不要太操劳，可以放心，我已经长大了，不用再担心。We talk so much these days because I have so much to say. You stay and listen to me closely, even though you You go.